我们下面来详细的讲解一下警报系统的各个不同的使用用途，好吧 ？OK， 这是一整套的警报系统，是 Markfleet 为我们华人食品店以及百元店、服装店可以提供的一个比较功能强大的警报系统。那么这一个警报器在安装好了以后呢，我们可以在手机上实时的观测到现场的情况，以及在店门关闭以后，警报系统是否有启动。我们可以在离开自己的公司以后呢，可以在在手机上面开启、关闭、监测、观察都可以，好吧？那么这一整套东西在原价，咱不管它原价多少啊，它现在给我们中国人的价格是99欧元，这是一个不动系统。那么这里面的详细的讲解呢，我一会儿再详细的告诉大家。